网络热门机车事故分析，今天相信很多人都刷到了这条视频：一辆春风 AK250在国道行驶时，因为整条路面的补修避让不及时，70公里的速度冲进了坑中，瞬间车把两侧断裂。说实话，飞出去那剩半瓶的可乐还挺可惜的。还好小哥心理素质和技术过硬，车辆没有发生侧滑，并且及时控制住了车辆并进行了减速。在速度降到40公里每小时的时候，又他喵的遇到了第二个坑，人生坎坷不过如此。小哥有了第一次的经验，第二次的坑也平稳的度过。很多人喷说小哥这次事故的原因是因为超速，但是我记得连接城市之间的国道限速为80公里每小时，视频开头速度为80。说实话啊，你们开车或者骑车真的严格按照道路标识去极限操作吗？这个速度下也不是绝对引起事故的原因。以下2点可能是事故的原因：第一，小哥这个车把是改装副厂的碳纤维车把，质量是否可靠；第二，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第32条规定，道路施工、占用、挖掘时，就要在距离施工作业地点来车方向安全距离处设置明显的安全警示标识。单凭第2条就可以去投诉起诉市政施工单位进行赔偿，因为我本人确实也亲身经历过。所以别再说春风怎么不好了，和车没关系。遇到不熟悉的路况，一定要慢慢开，别分神，希望每个车友都能平安骑行。